9月6日，微笑女神玄子携全新个人专辑《看走眼》在京举办首唱会。当晚，玄子身穿一条缀满亮片水钻的小短裙，以一首电音舞曲《2501》开场，举手投足间散发出迷人的魅力，瞬间引爆歌迷尖叫。不过，由于裙子过短，不慎露出底裤。